大家好，我是大卫。这是在我家外面的那个马路旁边。本来我不知道这一只叫做什么鸟，但是有朋友跟我说，这种鸟叫做暗光鸟，也就是闽南语俗称的暗公叫。那这一只鸟在我们的这个社区外面，其实已经生存了很久的一段时间，偶尔会在树林里看到。那今天刚好被我在路旁边看到，那它也不怕生，看到我在拍它，也不会逃走。那有这一只鸟在这边代表我们这个社区这一边的生态还是蛮不错的，污染还不算很严重，那它还可以生存得下来。希望每一个地方都会有野生鸟类的存在。